小黄鱼呢，它是一个很奇怪的地方啊，很多兄弟明明知道啊，到里面会被坑，义无反顾的往里面冲，跌倒了再来，跌倒了再来。吸烟有害健康，但是该抽的人还是会抽。小黄鱼也是一样，他连续问了我4个问题啊。云台3个电机是好的吗？云台里面的相机是好的吗？有图传啊，应该是5个问题。能对焦和变焦吗？换鱼眼多少钱？你问我这么多问题啊，我想反问你一句，你的钱包还好吗？我被坑了，求你帮我看一下，谢谢，万分感谢。能不能录个视频？当然可以录啊，没有任何问题。这个机器呢，小黄鱼上面5000大洋搞过来的，可能不懂行的兄弟就觉得废铜烂铁值5000吗？懂行的兄弟一看，先不说这个机器怎么样啊，只要我手里拿的这一坨，这3个，只要这一坨是好的，那基本上就回本了，剩下的都是赚。但是呢，我感觉不太妙啊，稍微看了一下啊。但是还没检测，把这个后盖打开看了一下，机器也通了一下电啊。目前呢，这个机器呢是开不了机的啊。再演示一遍给大家看，那看到没有？没有任何反应啊，开了跟没开一样的。好，关机。我觉得这位兄弟可能赔不了钱啊。起初我是这么想的，后来我觉得我这个观点有误啊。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它这个防拆胶还在这里啊，包括这个里面也有个防拆胶都还在啊。应该问题不大，所以呢就不管它了啊。测这些机器肯定是先从价值高的开始测啊。这台机器价值最高的就是这个镜头芯了，懂的朋友们都懂啊。我就把这个镜头芯拆开，我只是拆开了，别的里面东西没动啊。外观其实看着也还好啊，没什么毛病啊。线啊，我第一次拆开的时候它本来就是掉下来的啊，这里看着也没什么问题，包括这个标签防水标都没有变红，没有泡水的痕迹啊。我们继续拆开往下看，这个 UV 胶都还在，没被动过。这个外表它不耐看，仔细一看的话，马上就发现了问题。首先呢，就是这个长焦镜头啊，松的。这个时候可能就会有兄弟说，哎呀，炸机嘛，炸松了，那不很正常吗？对，是很正常啊。但是不正常的是什么呢？这个地方的 UV 胶发黄了，这个地方的 UV 胶好像还白白的，包括其他地方也是一样啊。这个地方的 UV 胶是这个样子，这旁边的呢又是另外一个样子 ，UV 胶的颜色都不一样。如果正常来说啊，这个镜头芯没有被拆过，没有被动过的话啊，它所有UV 胶的颜色要是一致的啊，如果说它的颜色不一致的话，就说明一个问题，被人为拆开，然后又装回去过。然后这个时候又有兄弟可能会说了，有没有可能说是这个机器中途被修过打的这个胶呢？啊，你说的完全有可能啊。接下来的这一点啊，就可以坐实了它被人动过手脚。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它没图传了，坏掉了。外观真的是完好啊，上面没有座子啊，没有掉任何零件啊，也没有变形，外观完全完好。但是它没有图传了，这些排线呢没有任何损坏。请看这个镜头芯啊，接下来说的这个细节啊非常关键。兄弟们先点赞、收藏、关注哦。大家看一下这个拉胶的动作啊。正常来说，这个玉山 Pro 这个机器3个焦段，在刚开机的一会儿，它会有一个拉胶的动作。来回拉伸，3个镜头都会。开机开到一半左右，还会有一个拉胶的动作，一来一回的拉，一共2次拉胶动作之后，拉胶动作会停止。这个时候镜头芯自检完成。它现在这个镜头芯它只有1次拉胶动作，没有第2次，说明是100%不行的。又或者是还有一种情况，超过2次以上的拉胶动作，一直在不停的拉胶啊，那种也是不行的啊。那这是第1次拉胶动作啊，可以看得到的啊。大家在等，看有没有第2次，并没有啊。照理来说，这个时候会有第2次拉胶动作。A few minutes later， 玉山 Pro 的镜头芯啊，我这个是包好的，虽然是松松垮垮，但是功能没有任何问题的。把这个接上去试给大家看一下。第1次啊，这是第1次拉胶。那第2次。看到没有？第2次，再等它不会再有第3次了，再有第3次拉胶动作啊，说明也是无图传的一个状态。它这个拉胶动作啊，是3个模组啊一起来回拉。如果说只有2个或者1个有拉胶动作，那说明有几种情况，要么就是那个没拉胶的那个模组坏掉了，要么没拉胶的那个模组的变焦功能坏了啊。现在就2次结束啊，这个才是它这个镜头芯标准的自检过程。有一种不祥的预感，为什么这样说呢？镜头芯啊，外观完好，功能不好，
并且这个 UV 胶还被动过手脚啊，这个镜头芯啊已经被人完完全全换成了一套坏的。大家不信，我测试给大家看啊。刚好我手上呢有一套好的镜头芯模组啊，可以进行测试。再然后呢，跟大家科普一个小知识啊，像这个玉山 Pro 的这个镜头芯模组啊，3个模组，任何一个模组损坏都会导致整个没有图传。大家在测试的时候啊，必须是3个模组全部接上啊，它才能有图传画面。依据这个原则啊，我们来对它的3个模组进行测试。首先呢，从这个主摄哈苏开始，先给我一点时间，我把 UV 胶先吹掉。A few minutes later. 花了一点时间呢，全部拆下来啊，把 UV 胶弄松了。好，我们一个一个的去试啊，非常简单。既然有好的配件在这里，我们也可以一个一个的去调换试。就留一个哈苏镜头在这里啊，把我这边的主摄哈苏拆下来，长焦跟中长焦装上去。我们看它的拉胶动作就行了，别的不用看。这第一次拉胶已经有了，我们等看有没有第2次。没有第2次啊，这个时候可能还是有兄弟他不相信了，你不接个遥控看一下，你怎么知道没图传？好，我接给你看啊，没有图传画面啊。我这个测试用的机器是包好的啊，包好的是我自己测机用的机器，再进行检测。那这个时候又有兄弟站出来说了，有没有可能说只是他这个小板或者是排线的问题？行啊，满足你的要求，小板排线一套全部换掉，看一下什么效果啊？包括连这个排线我都给你换掉，把能换的排线啊全部换掉。大家给我一点时间啊，标也撕掉了，这里还有点 UV 胶没铲掉啊。花了一点时间把所有的排线，包括这个相机小板也换掉了。我们再开机看一下啊，直接看遥控器，依旧没有任何反应啊。刚刚是试的它的哈苏，那现在我反过来测试啊。我用我这个好的哈苏装它的长焦跟中长焦试一下啊，反过来测试。现在起码可以证明啊，主摄哈苏是坏的。A few minutes later. 啊，再开机再看啊，兄弟们。啊，有一个拉胶动作，没有第2次拉胶动作了，已经1次的话是绝对没有图传的，说明这个镜头芯没有自检完成，无图传信号了。把我们好的中长焦换上来试一下什么效果。把它这个中长焦拆掉，换上我们好的中长焦。OK 啊，全部接好了啊。也就是说，上面现在只剩一个长焦镜头是它的了，依旧没有图传的了。现在至少可以证明了，主摄哈苏跟长焦全是坏的，那只剩下一个中长焦，看它的中长焦有没有可能是好的啊？再试一遍。把长焦换成我们的，中长焦换成它的啊！大家给我点时间。If you want to buy drones, action cameras, or repair parts, you can enter the website address jangyao.com into your browser to enter the store. All kinds of pots, cameras, and drones are here. Enter the discount code JANGYAO at checkout for a hidden bonus. A few minutes later. 哈苏跟长焦都是我们的，只有中长焦是它的。开机。好，有一个第1次拉胶动作啊，有了。看啊，明显没有第2次，我这个遥控已经连接上了，依旧没有图传。有兄弟就会质疑了，哎呀，你是不是故意拿了一个烂机器来测呀？是不是你镜头芯也是坏的呀？我把我的镜头芯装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全部都装回我们自己的。现在只需要装一个这个中长焦上去就行了啊，因为剩下2个镜头芯本来就是我们自己的啊，这是我们的好的中长焦，这一套现在就全都是我们自己的了。现在开机啊！第1次变焦，第2次变焦，紧接着图传。那看到没有，图传就已经来了。那现在就说明一个问题，这位兄弟的主摄哈苏、中长焦以及长焦全部损坏。至于说为什么外观完好，功能又全部坏呢？这个就是一个很常见的问题。经常有些兄弟啊，在接信号线的时候啊，接核心板这一端接反。只要一通电，大概率3个模组瞬间烧毁啊，而且是直接把 CMOS 内部烧毁啊，是不可逆的。修到这里啊，我觉得我可以给这个兄弟先打个电话跟他说一下了。到这个地方啊，亏损已经成了定局，只是说亏多亏少的问题啊，我必须打个电话跟他讲一下啊。
A few minutes later. 刚刚打了电话没人接啊，先不管，我们接着再按照常规往下给它测吧。所以呢，这个 UV 胶啊，也很有可能是后来被上去的啊。很多兄弟呢都会依照常规的方法去判断这个机器有没有被拆过，有没有被修过啊。其实这个常规的方法对于这些贩子来说啊是不管用的。像这个螺丝的拧痕啊都能处理掉的啊，这螺丝都可以换。UV 胶呢也是可以自己打的啊，所以大家仅凭看什么螺丝拧痕啊，看这个胶是不是还在啊，不能作为这个机器没拆过的依据啊。当然呢，如果说你要看得很细节，你很专业啊，你有经验了，第三方打的胶啊，可能跟原厂还是会有差别，但是一般人呢，普通人都是看不出来的。先看一下电条这里啊，看有没有被动过。不过电条这边动意义不大，值不了多少钱，关键是看核心板啊。一打开里面就爆装备了，兄弟们看这个装备爆出来，这个被连根拔起，修应该是没被修过，没被动过，但是它也没有被修被换的价值啊，看着好像还好，暂且当它是没动过的啊。我们接着把核心板拆出来看一下，这个才是关键。鱼眼是不是没问题啊？我明确的告诉你兄弟，这个鱼眼包坏的啊，包坏。一眼看过去好像还好啊，继续拆。这里有一个座子 ，WiFi 座子被连根拔起了啊！这个可不是我弄的啊，这个是它本来就掉下来了。哎，感觉这个核心板确实没被拆过耶，感觉好像是没被拆过。鱼眼支架都断裂了，指南针也断掉了，指南针是不是断掉了？对，指南针好像也是断掉了。OK， 哎天呐，这个面目全非了，里面的 CMOS 都碎掉了，里面 CMOS 都碎了，这个鱼眼是不保了啊，鱼眼废了。没有泡水痕迹啊，你看这个防水标它都还是白的，这个地方有点严重啊，被连根拔起了。核心板这里啊，边拆边断啊，不过这里断了一点，问题不大。指南针已经断了，直接拔掉啊，已经断掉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核心板啊，有点变形了，这个位置，这个地方被压到了，这个位置压的有点严重。整体也是有一个变形的，可能视频里面看的不够清楚啊，但它其实是有变形的。座子这里也是烂的，揭开屏蔽罩看一下，这里变形比较严重，甚至这个板感觉都有一点断掉了。这个地方有一个黑黑的，这个并不是说什么笔的印子啊，这是一个折痕，感觉这个地方都已经断掉了啊，这个板的这个地方啊很严重啊，其他地方看着还好，就是有个地方变形挺严重的。先来做一个单板开机啊，看一下它能不能开。单板开机啊，电压12伏啊，试一下，开机。好，有一个触发电流，哎，能跑，我感觉它能跑哎，好像是能跑的，居然单板还能开机。刚开始开不了机，可能是电条板挂掉了啊。好，我们先把它这个屏蔽罩子先盖回去啊。拿了一台我们测试用的4个 GB 加电条啊，来测一下它这个核心板，看是不是好的。天线扣1根就好了，风扇给它装一下啊，散热。好，电机动了，开机音乐有了 ，GB 灯也亮了啊，重新对频，是有绑定的啊。我们先拆开啊，看一下，测一下，把其他配件装上去，看有没有什么问题。刚刚看到那个核心板那个座子那里是烂掉的，座子烂掉的，我稍微挑一下啊，大家给我一点时间，我稍微挑一下，看能不能挑到能测试。A few minutes later. 简单的拼装一下，看一下什么效果。把我们这个好的镜头芯接上去。OK， 已经连上遥控了，但是好像没有图传的，视觉也有报错。这个传感器报错是正常，没有接指南针，但是视觉也有报错。信号线又重新插了一遍啊，这个信号线是包好的，这个镜头芯也是包好的，刚刚在我另外一台飞机还测试用过的。再开始机，再看一下啊，好，有拉胶，第2次拉胶，有2次拉胶了，3次拉胶，这就不对了啊，拉胶次数超过2次啊，肯定是没有图传的。现在是连上了，但是没有图传，大家来看一下报错。视觉啊，视觉确定是有问题的啊。
可能是核心板变形了导致的没有图传啊。测到这个地方啊，已经没必要再往下检测了啊，因为这个时候已经血本无归了。这个机器呢，虽然价值很高啊，正常的裸机价格 1.1 个 W， 这位兄弟呢5000块收回来的。镜头芯模组全坏，核心板有问题变形，机身多处损坏，加起来的话它都不一定可以回本，所以现在最明智的选择呢，给它还原。各位兄弟啊，不要老想着到小黄鱼上面去捡漏啊！这个小黄鱼这个漏不是那么好捡的。就拿我自己来说，我拿出来拍的视频当中，可能有些成功案例啊，但还有很多捡漏翻车的，我都没拍啊，我都不好意思拍，我自己都翻车了，何况是在座的各位兄弟啊，你们翻车的概率就更高了。顺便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小黄鱼，可能有很多兄弟不知道，有很多人是专业在小黄鱼上面去捡漏的，专业到什么程度？他们有软件，他们花好多个 W 啊，开发出软件，用那个软件呢，设定好范围、价格以及他需要的东西，设定好之后呢，只要有人挂，第一个抢到的就是他们。所以呢，我们普通人想到小黄鱼捡漏啊，不是说没可能了，除非你走了狗屎运，我就这么说吧。这位兄弟呢，他虽然花了5000大洋把这个机器搞了过来啊，并不是说没有可能回本啊，也有可能回本。我只能说啊，在哪里跌倒了就在哪里爬起来，大家懂的吧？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一键3连，感谢。